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由飞将为您带来的双方的风云再起的实况对战解说。这场比赛一批小小的一批大圣哥来看双方精彩对决。首发八神 vs 七家社，这场比赛无规则，兄弟们，有段时间没有看无规则了。这一走，七家社一拳，这一拳哇，好痛，天老爷，能有个四哥三哥差不多。怎么说？和下一三点，这一手有力回针，对手的兽性值在身上，抢不过是肯定的。那看下一回合。来看小小的新馆长金家帆，好的，一番魔咒，半夜闪升龙，金馆长还是很凶，是吧？无规则嘛，无限连嘛，都爆脾气，有说法。大神哥，哎呦，好的，这时候下轻脚低身位躲开的二低跳重腿空压地判定，可惜没有确认啊，不够自信了。嗯，金家帆跳 CD 可以，伸出板，这大神哥马上破防，可惜没有接续压制啊。难受。好的，能量闪身暂避锋芒，要破防，下不下隐藏直接带走，漂亮，小小秀起来。那看下一回合，这手隐藏没有任何问题啊，来看大圣哥这边能否稳住，跳 CD 抢空，好的，能量闪身电回针，升龙抽杀无限连，没有选择无限连，起身再责。想搞心态吗？小小看起来是的，杀人诛心。大神哥这边，好的，前冲一个战 C 直接掏中，这波是摸奖摸乱动。那看下一回合，这手新馆长还是顶级的，大神哥这手马力能否稳住？连跳进攻，好，六 B 想开 PC， 但是没有破防。哇，但是二 P 能量闪失还是被造，难受了。连跳进攻骗出了日地的升龙，一大套血反，好的，直接带走。那看下一回合，比分1-0，大圣哥能否顶住？还可以，那这样的话小小直接上老炉了，看来是临场赞助啊。虽然说这场比赛是无规则，但是是有限定角色的，双方都是一主两问啊。来看大圣哥这反边疯狂压制，小小好像有点难受。不愧是大圣哥啊，这猴子齐天大圣。好，下边影 A， 但是被连转失误，距离比较远，逆向跳 C。 我的天，大圣哥一直在进攻，下轻脚远 A， NEX 凤凰斩直接带走。哇，这猴子内战大圣哥这么熟练吗？田老爷，这小小从始至终啊都被牵着鼻子走，感觉基本没有进攻过。但这手前走想骗地头吗？被一批下 A 三点直接摸着，巨人压杀两边搬运系列。那看下一回合，这套诗歌怎么说，兄弟们？这就是老卢的含金量啊！来看大圣哥这手反击有力，好的，升龙起跳跳杀跟上，但这个伤害好低啊，兄弟们，真的是不忍直视。小小这边老卢，跳中嘴，可惜连断失误。打点其实还可以啊，没有那么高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没确认。看老卢，这烧杀时间罗开始了，老卢彻底放飞自我，开砸波。但大顺哥还没有放弃，双方的容错率不在一个水平线上啊。小小只要找到一个机会就能带对手走。而反观大圣哥这边就很难受，好的隐藏有吗？没有，选择更稳健的 AB 取消升龙。那看下一回合，来看小小的 K49， 这个角色也不弱啊。怎么说？好的，又是升龙摸奖，大圣哥这手反击百合玩的真溜啊。升龙骗出来安全跳，这进攻跳中夹杂着安全跳啊，就真的是防不胜防啊。这边好的滑铲对自日币的前冲，无攻手直接怼。那看下一回合，这手无攻手绝了。大圣哥这手金家帆金馆长，好的，飞向角对空，看一下 K49 如何破局。找中圈，这手能量闪失战绩，可惜没有确认连段没带走，但是连跳进攻又是安全跳，一批的升龙又扑了一个空，比分一滴视频，看赛点正则战啊。大圣哥这两波安全跳给小小心态搞崩了呀，看小小能否顶住。首发老卢 vs 猴子，
这猴子怎么说？有点难跳啊！这老卢的裁剪者还有凯撒波啊，确实很容易对色日皮的弦跳。反边好的跳碎飞翔脚，哇！这猴子难得竟然把老卢压在反边吗？很凶。但是果然并不能久远啊，裸杀没有用。漂亮，大圣哥绝了，这猴子美猴王啊，很强。这应该算是羽量级打败重量级了啊，这就很夸张了，兄弟们。哎，怎么说四连顶有吗？有了，漂亮，空中取消穿插跟上。小小这手心加翻，哎，小跳偏一波地头，还剩一丝血。这大圣哥要满血穿三，有说法。哎呦，这一手顶杀，这个顶杀卡准的话，甚至能卡出强转啊，不可防御。来看小小这手大猪陈国汉，后跳 CD 对侧 日皮 前跳。来，陈国汉这个角色面对猴子，基本可以说是没有什么特别好的办法，连跳进攻。你看打点这么高落地都不能血反，反而又被 日皮 找到节奏，就真的是没脾气啊。好的，六 D 带扫，比分1-2啊！大圣哥这手齐天大圣穿三，一穿三啊！有没有说法？小小能不能顶住？手翻老卢 vs Yamazaki 山崎龙二，这两个人的身材才比较的合理，比较公平。哎，这手反驳没成，稍微早了一点超杀，直接裸漂亮。对手大圣哥的眼睛就是尺，骑上滑刀子，哎呦，但是没有压准，反而被一皮下一破掉。天哪，这怎么没压准啊？大圣哥偷袭不成18米，只剩一丝血，应该是没了。凯撒波，但是二皮后一臂，怎么说？有机会吗？哎呦，这手下动腿倒地好，哦，漂亮，又是裸一臂，天出一皮裁剪者，这下准知道你要裁剪者，又是裸，哎呦，哇，天哪，这大圣哥这手滑刀子居然没有怼中。两次可能是比较紧张啊，但确实这失误有点不应该了。看一下小草，哦呦，下皮两点原围，这只有老卢能连得上吧，是800里开外了啊，好痛。还好这个版本的老卢的伤害已经被削过了，但是即使如此，这伤害已经是逆天级别的了啊。你要跟他比也只有暴走莉安娜可以了，就论爆发的话。来看二 P 的 K dash， 最后一个手底角色，波动走，小小这边能否穿三还一个？不急，老卢这边还是比较谨慎啊。再怎么说自己的血已经很少，跳过波，但是连段没有带走对手啊。小小这边归西大法，不给进攻，不给压制，找到一套机会就给上一套。哎，但很明显大圣哥已经完全洞察到了他的意图，哇，这就没有办法了，对吧？既然你想要步步为营，以退为进，那我就不停地压缩你的生存空间啊，逼你犯错，那确实没有脾气。看一下 K dash 怎么说，看一下 K dash 连跳进攻，哎呦，这是追 AB， 但是没有追到小生龙，紧张了呀。带走，比分2-20失平，看双方最后一分的争夺。哎，这两位顶级高手都比较的谨慎啊。这无规则的比赛呢，并没有想象那么刺激，但是很精彩，对吧？看一下小小的赞助应该是过去了。这帕金加翻 vs 雷之夏尔米，雷夏这边啊，这个战旗地狱毒还是要做一做，这也是夏尔米为数不多的比较好用的点了，或者说能用的点了啊。下 C 卡真漂亮，怎么说？小小，哎呦，这乱动，金甲饭又被拿下了吗？被虾米拿下？不会吧？哎呦，还真的被拿下了。那看下一回合，很强啊！这不愧是雷公电母里的电母啊，跟孙大圣的关系就是比较亲，对吧？哎，都是位列仙班。看一下这边，超杀循环跟上却反，虽然伤害不高吧，但是对手只剩一丝血。好，下重腿漂亮，反应速度很快，升龙。好，又跟是吧？那看下一回合，大圣哥这手雷蒙或者叫罗蒙啊，怎么叫都有。对手 AB 取消双杀跟上，哎呦好，哦，起身就抓头，这个位置
哇，刚才那个位置有点科幻了，兄弟们，看起来很远啊，但是直接就能抓，可以。这是障眼法，对吧？障目法。来看小小的 Takuma， 反击捉摸，反击量他爹，又是 AP 取消，秀起来三 C 抓得很准。怎么讲？哎，好的 AP 疯狂点下 A， 但是奈何就是点不到。战 C 乱动，完了，哇，活活被蹂躏致死啊！天哪！大家关注我们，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